有没有搞错呀？你什么时候有这个规定的呀？能不能别这么欺负人？啊？带着不拆销账。嗯，你的意思是，如果我持续带着的话，我还可以加钱，是不是？哎呦喂，你这个聪明的小脑袋瓜子呀，太聪明了，真是赚钱小能手。 疼，头我来帮你吧，别乱动。啊，疼！再低一点。能不能温柔一点啊？我这不也是第一次吗？你再坚持一下。 能不能换个姿势呀、啊？坚持一会儿啊，一会儿就好了。好、哦，啊啊啊啊！啊啊又怎么了？好烫啊！不烫了、啊。 不自己期待你微妙的反应，无法抗拒，忍不住再继续这游戏。这一刻，全世界。都。 终于放来我们的相遇谢谢。对戏的事情，我来帮你吧。你帮我？怎么，只有十一可以帮你是吗？十一他是男主呀，而且他是个演员，你又不是，你是制片人。你是质疑我的专业性吗？ 狐神这个角色，既有少女的纯真，又有女神的妩媚。解除封印以后，那些撩人的台词更加需要功力。你还记得狼族王子和狐神那段对话吗？当然了，那段对话更是考验的集中体现。表面上是在询问，其实是在逼迫对方承认内心的想法。像你这种只会用撒拉黑撩人的，就应该去去身上的土味儿。 那现在我来了，你就没有什么话想要对我说吗？你就没有什么问题想要问我？还是说希望我直接问你？你到底到？底。 你是不是喜欢我？对啊，对，就是这个台词，啊，没错。哎呀，厉害呀，厉害！还不错。 再揣摩一下。干杯！<干杯 S 1> 庆祝我家方言获得导演认可。嗯。哎，不过话说回来啊，前两天你不还在为角色的事儿愁眉不展？怎么最近突然动武了？ 可能是因为石梦，他帮我对戏吧。嗯，搭戏，他帮你对的那段表白的戏。嗯，那你们有没有擦出爱情的火花？哎、啊，又来了，每次都这点事儿，烦不烦你？你们先庆祝啊，我接个电话。嗯嗯，喂。别搭理我姐，哎，我还就不信。 以我情场高手这么多年的经验，我还看不透你那点小心思？看着我的眼睛，告诉我，你跟他对戏的时候有没有脸红？脸红。